啊，师傅说2015年股报来得很快，收人来得很快。那么换个角度来说，是不是如果是讲去年呢、啊，或者是前几年呢，我们一直在中上影，然后这一两年来，那些商业也是很快来，按的股报也会很快来，对吧？完全正确。如果你前几年都是中了上影在渡人，好了，你看看2015年，你看看你会不会各方面都顺利，会不会各方面都好？嗯，人家倒霉，你就不倒霉。嗯，所以说果报来得很快，其实换个思维方式也是啊、我们可以就是讲以好的角度来讲这一个年，对吗？2015年。对了，2015年啊，因为很多人现在今后将来、啊，我告诉你，好人归好人，坏人归坏人，坏人好人越分越清楚，在这个世界上只有两种人，一个好人，一个坏人。你要么做好人，要么就是坏人，因为你说我不好不坏的人没有的，不坏不好的人就是自私的人，就是不是好人，